香港情节粤语尽快版，香港开红包节走一趟，全无真无都金光，解读100订单吗？我可和花生好手掌，家务助理贴心上，日常琐碎简单当，家电清洗亮堂堂，永无烦恼一扫光，地毯清洗出回荡，窗帘洗镜头清香，床垫出门更健康。手面在玻璃明又亮，只是订单一张张，客户对话暖心房，付款一箱新欢唱。香港情节粤语尽快版，香港开红包节样样强，香港家具更亮堂，上网幻想万象吗？专业电板凳其实黑头版，后按拿过一看气息开朗，专业服务口碑要大街小巷都专场，接近生活般日常，开红包节样样强，香港家具更亮堂。